Hello， 大家好！一年一度的中秋节又来了，我们现在又开始做月饼。那今天我们做一个咸蛋黄的，然后呢，跟上次我们做的秋梨膏做的那个馅儿，两个合起来做一个月饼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用到哪些材料。这个就是上次做秋梨膏的时候，我多炒了一些，把它炒干了一些。那月饼馅呢，你最好炒得干一点。尤其是你里头不加咸蛋黄的话，因为太软的馅呢，你一烤之后它会塌下来，会松软下来，整个月饼就不成形状。所以呢，你的馅儿最好炒得干一点。然后这个呢就是咸蛋黄，那咸蛋黄市面上有生的有熟的，熟的呢你可以直接用，这个是熟的，你也可以呢先把它烤一下，烤一下之后口感会好一点，但是呢烤的时间不要久。大概就烤个3-4分钟，大概350度、400度无所谓，你眼睛要盯着，人不要走开，也不要把它里面的油都烤出来。那咸蛋黄没有油的情况下，是味道要差一点，就是表面的稍稍的有点油冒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停止，就不要烤时间太久。那如果你买的是生的咸蛋黄的话，那肯定是要烤的。生的咸蛋黄，你可以表面喷点料酒啊、白酒啊，就是让它烤一烤，然后油稍微冒出来一点点就可以了。那这个糖浆呢，通常呢我们做月饼是要转化糖浆的，但是没有转化糖浆我们也可以做。转化糖浆主要是用柠檬水加白糖，拿水给它熬煮，熬完之后呢还要放置好几天，挺麻烦的。所以我们简单方便的方法，我们就是用市面上的糖浆，或者说你家肯定是有蜂蜜的，这两样东西都是可以替代的。口感呢会稍微的偏差一点点，没那么严重。我们只是做个月饼应个景，没有那么的严重。所以呢，我们通常就是用这个替代品就好了。还有呢，就是个碱水，我们可以去中国超市里头卖这种碱水，它叫雪碱水。我建议呢，你买小瓶的，因为一年一次做几个月饼，也就用到了大概10克、15克、20克这个样子。就是它有大瓶跟小瓶的，你就买这种小瓶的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模具呢是大中小，大的这个是100克的月饼，这个是75克的，这个是50克的。那通常呢，我不大会去用这个100克的，因为这个大的月饼一个吃下去都很腻了。那这两个小的我会经常用。那如果你是用50克的话呢，你一个月饼里头有一个咸蛋黄，就没有太多的空间放入这个馅儿了。所以呢，你可以把咸蛋黄切成对半，然后加那个馅料做。那我今天做的是75克的，75克的呢刚刚好适中，可以放整颗咸蛋黄，然后呢还有足够的空间放那个馅料。所以我比较喜欢这个。那面板的话，看个人喜欢，上面有什么水果呀、豆沙呀，还是中秋节啊什么，你自己选一个你看着爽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做。先呢，把这个咸蛋黄稍微的烤一下下就好了。我大概400度烤了3-4分钟，你人不要走开，就这样表面微微冒泡，有点微微流油就好了。你不要烤太久，烤太久了它容易烤干、烤碎，然后油也都跑出去了，这个口感就不太好。然后我今天用的是馅儿，是总共50克，就是咸蛋黄加这个秋梨膏，这个馅总共是50克，然后皮呢是25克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皮的25克你包不起来的话，你可以加大皮的重量，打比方说你30克对45克这样子，或者对半，一半一半都可以的，就自己在家里做嘛，你觉得怎么方便怎么来。我们就这样把这个咸蛋黄包在这个馅料当中，然后给它搓圆就可以了。就像这样，我们就一个包好了。我们全部把它包好之后呢，放到那个冷冻柜里头去冻个10来分钟、20分钟，让它表面硬硬的，但不要整个冻硬。整个冻硬的话，你到时候压那个模具的时候，你会压不动。然后我们现在来做月饼皮，今天是用蜂蜜170克，然后加碱水14克，植物油50克，中筋面粉280克。
只要最后你把它混合成一个软硬适中的一个面团就可以了。我们先放这个蜂蜜和碱水，然后把它给它搅匀。你搅拌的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它里头有些冒一些小气泡，就它们酸碱在发生化学反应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加入植物油。那据说呢，花生油是最好的，就是第二天回油的时候会比较好。那我是家里有什么用什么。因为我用来用去，我也没发现那月饼的口感会相差太多，所以放心大胆的做。你就想，它只是一个甜的甜点，是一个饼而已，所以不要有太多的顾忌。哎呀，要这个要那个的，家里有什么用什么，只要最后做出来是个月饼形状，烤出来好吃，这就够了，对吧？所以我今天加的就是橄榄油，然后把它搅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加入普通的中筋面粉，加完之后，我们把它搅拌均匀。你觉得刮刀不方便的话，你也可以用手去揉一揉，把它揉成软硬适中的面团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放到保鲜膜里头包起来，让它放在一边浸这个30分钟、40分钟，让它充分的混合在一起。好，时间到了，我们就给它分成团。面皮我今天用的是25克一个。如果你不想用秤的话，就大概给它切成平均的重量就可以了。自己在家做，自己家里人吃，相差个几克根本就不是个问题，对吧？我们把它一个个搓好，搓圆，然后用保鲜膜给它盖好，防止它干燥。好，现在我又来用这个方的玻璃盒子，我每年都用这个方的玻璃盒子，就是玻璃底面它是没有花纹，是平的。你选这种就是平的，非常好用，做这个月饼。然后先滴上一点油，就是很容易脱模嘛。然后拿一个放在下面一压就好了，因为你抹了油，所以它不会粘住你这个玻璃底部。然后把它缠起来。然后放一个馅料进去，翻过来，给它包起来就好了。然后你慢慢往上推，这个像橡皮泥一样，非常容易的。你就把它慢慢的收口，把它都包住就好了。然后给它搓圆，然后面粉里头滚一圈。这样就很容易脱模。你要是不滚的话，它会粘连到那个模具上面。然后放在离你身体近的地方，这样你压下去的话呢，就是你的力四周的力气是比较平均的。然后压个2-3下，脱模，一个月饼就做好啦，很简单的，对吧？然后待会我们把多余的粉给刷掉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用个毛刷把它多余的这个面粉都给它刷掉。你看这个月饼，你可以看到里头馅儿的这个颜色，那就是面皮就是重量比较少，真正的就是皮薄大馅。那如果你想颜色均匀一点的话，你就把皮的那个重量给加大，就让它不要这个内馅的这个颜色给印出来。那我们先喷点水，
方便它定型，然后放到烤炉里头。第一次400度烤5分钟，让它先定型一下。烤完5分钟之后，我们拿出来，然后取2个蛋黄，就我们在准备这些工作还有刷蛋液的时候，我们不要着急。它这个月饼吧，表面就是说你要等它有点冷却，然后刷蛋液，然后又放进去烤，这样来回重复几次之后呢，你这样子做下来，它那个表面的这个花纹会很清晰。因为这个面粉面团如果在高温底下一直往下烤的话，它是会膨胀的，那它的花纹就会不清晰。那你烤个5分钟拿出来刷一次，烤个5分钟拿出来刷一次，你不要着急，你就让它慢慢凉下来，然后再放进去烤。这样子等你烤完的时候，你的花纹还是很清晰的。所以有些人说，我烤完月饼那个花纹怎么就没那么漂亮了？可能你刷蛋液或者干什么的时候就比较着急。就我们把蛋液给它用这个滤网过滤一下，就会比较细腻，就不会里头不会有那种蛋白黏黏的一坨一坨的。然后拿个毛刷，就沾一点点的蛋液，把它突出的这个部分，就这个花纹纹路突出来的部分稍微刷到一下就好了，不要刷很多。然后四周刷一刷，突出来的部位刷刷就好了。然后每个都刷一刷，所以你这样表面看上去还是很干净，不会有多余的蛋液就是留在那个里头。因为蛋液留在里头的话，你一烤它又冒泡了，就是那个花纹就不漂亮了。然后降到320度烤5分钟，我们拿出来之后呢，也是不用着急，慢慢的一个一个刷，让它表面的温度呢，又降下来了。那你再放进去烤，它那个花纹还是很漂亮很清晰，它不会膨胀起来。所以我们还是少少的蛋液，表面一点点刷好了之后，我们再320度，这个时候呢烤8分钟左右。我说的左右呢，就是每个人的面皮的厚度呀，各方面的条件都不太一样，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就不要走开，就不要让它烤焦了。像底部这样金黄色，然后突出的部位这样金黄色，像这样就烤好了，你会闻到一股香味，就代表食物已经熟了。好，这样我们好吃又好看的月饼我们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到最后那个纹路还是非常的清晰？好，祝你有一个非常愉快的中秋节，我们下次再介绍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拜拜。